跟前面哈、哦、我们写过那个程式是一样的，所以呢哈、哦，等一下如果说你这个上面没有这些栏位的话，请各位自行增加哈、哦，包含的姓名、性别哈、哦，还有什么普通事故啦、啊、这些项目。好，那第一个就是说我要先知道说到底这边有几笔 ，Ctrl 向下，然后呢我就得到的这个列数再加一，就是我要资料写在这个位置。那写到这个位置的话呢，我程式该怎么撰写呢？第一个哈、哦，我在这边第一个先取得什么 range A6 啊，这个我想我们做很多了哈、哦，取得 A 就是现在我的列数，就是比如说取得11，对不对？那如果说呢，另外有一种可能性就是说呢，你如果里面完全没有资料的话，比如说这边完全清空，我 A6 的地方呢，按 Ctrl 向下，它会跳到什么呢？1048576这一个列数，所以呢，表示说如果第一次完全空的话，那就会跳那一个数字哈、哦。这个地方前面也讲过了哦。然后那这边的话，如果是这个数字的话 ，then A 等于6，为什么呢 ？A 就是现在是第6，那我再加一的话，就从第7列开始增加资料。那再来的话呢，我要计算这个，先把哈、哦、我要的计算。那计算的公式呢，在书上有啊，普通事件保险费加上什么职业灾害保险，减掉什么呢？这个伤病免计保险费。所以呢，把这些项目呢，通通这两个相加，再减掉这一个。那特别注意哈、哦，在我相这个地方取得里面的资料，我用密哈、哦、点这个 MYA 有没有？这个就是它的名称。密的话呢，就是这个表单，表单里面呢会有一个什么呢？这个文字方块，那特别注意外面你会想说，哎，老师，那你为什么包一个什么呢 ？CLN 区有没有？那这个主要的用途是做什么呢？特别注意哦，因为呢，我输入的资料是一个文字的，是一个文字的。那如果说我今天要做加减哦，怕说如果我没有先把它转换成什么呢？转换成数字的话，那加减会产生问题。所以呢，这边呢 ，CLNG 就是什么？C 就是 change 哈、哦、，change 就是改变、转换的意思，转换为 long，L 其实它的全这个 long 哈、哦，就是在那个我们的资料形态里面呢是长整数的意思，也就是说呢，它可以储存哈、哦、到2^32的一个这么大的一个整数，那我就先把它转换，把文字转换为整数哦，然后这个也文字转整数，减掉了呢这个。最后会得到一个 x， 那实际上呢，减完之后也是会是一个整数了哈、哦。OK， 那我就把这个整数的结果呢放到。